好好干活，别老想着偷吃辣椒。哼，天天管着我，看我不跟着燃烧瞧瞧。先藏在这儿，等会趁我哥不注意的时候我就偷吃。哼，又在藏辣椒是吧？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哎，这都中午了，准备生火做饭吧。我给你烧了，我看你还怎么吃。啊！哎呦我的妈！哈哈，中计了吧？辣椒罐里不一定是辣椒哦。吃好吃的了。啊，真香！哥，你是都不怪我的。嘿嘿，这是再拿不到的，我们全家一块麻麻。来，俺们差不多麻辣鸡排。哇！这是终于拿到它了啊！哎呀，你这鸡排太干了，有点辣，还是得搞点辣椒润滑一下。这至于给这个安的嘛？啊，真香！这样都拿不到它，平时把门运到放回拿到人们的。炸！不能偷吃辣椒！没有啊，哥，我在洗衣服呢。烧的还可以。我真烦，看得我辣椒都没了。太好了，你刚刚的辣椒掉盆里面去了。太好了，又有辣椒吃喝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还是辣椒汁好喝。走，哎呀，回去吃饭了。你这是红的，吃别偷吃辣椒了。哪有啊，哥？ Run. 咦，这个大小怪都是干出来，看上去吃下紧得很嘞。你确定你真的不吃？看起来可能我才不吃。哇，好香呀！好。真香！给我也来个头。哦，我留一口。哥，天这么热，我吃根雪糕不过分吧？不是你真是多啊你！我的雪糕！炸！我就不信我吃不了你的辣椒鱼。哎呀，我肚子疼，我要上厕所。就你吃多。你好了没有啊？还没呢。哎呀，肚子疼得很。哎，你好了没呀？怎么这么久？快了，快了。哎，都半个小时了，怎么还不好？真够味儿。哇，辣椒还臭，这太臭，不爱加饭。啊，你知不晓得辣椒酱多万能？真香！不就是拌个饭吗？你还啷个吃嘛？哦，啊，你看好了。真香！哎呀，就问你不不不，我这个东西听到不好吃。啊，你就问下粉丝更喜欢哪个呢？家里面血也关起来了，嘿嘿，还是把辣椒撕了藏起来方便，嘿嘿，还是把辣椒撕了藏起来方便，嘿嘿，还是把辣椒撕了藏起来。可能让我抓住你了！不是，我是为了让辣椒的到位。嘿嘿，还是把辣椒撕了藏起来方便，你还能狡辩？别了，我上挑。我饶不了你！我让你吃，又不是你把你也吃。辣椒籽才是整个辣椒的精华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再见，不要
就知道背着我和好的。